最近下班回家追剧，我都会先开一瓶艾瑞雅的无酒精沙瓦气泡饮。这组成分表很干净，蜂蜜柠檬气泡沙瓦，听说在德国有获得奖项的肯定哦。新推出蓝莓口味，最迷人的就是那个香槟感的细致气泡，看着心情都跟着放空了。蜂蜜柠檬口味使用整颗柠檬果实压榨，加上纯正蜂蜜，真的喝得到柠檬皮仅有的清香。蓝莓口味用的是天然酿造醋，结合蓝莓果汁，以碱性水当基底制造，清爽不甜腻。最棒的是整瓶热量不到100卡，就算追剧想配个小点心，负担也相对比较轻。以前有时候想放松喝一杯，喝酒精饮品隔天会不舒服。这款艾瑞雅的无酒精沙瓦气泡饮让我能享受微醺感又不怕有压力，一起来干杯吧！